牧师弟兄姐妹大家平安。当我二月份得知那个小马参会的讯息的时候，其实当天晚上区长就直接帮我们小组认养了一桌。当下其实我的信心有一点薄弱，因为我在想星期五的六点又在台北，这也太难了吧。即使是我自己想要参加我都觉得有一点点的困难，更何况说还要我找 best。 可是当下呢，其实有点骑虎难下，我就硬着头皮就先承诺我会找一名 best。 而且我心里想，我才刚受洗半年，带一个应该够意思了哈。可是就在报名截止的前一天，小组长传来了一个讯息，他告诉我说因为我们组员有一位组员因故无法参加，所以我们需要另外再找更多的人。哇，我当时脑海中就浮现出我们在上门上的时候一直在阅读的《幸福到你家》这本书上有一句话说，凡事不用担心，祷告就可以。所以在时间的压力下， 我硬生生又想到两位朋友。但是当我在发出邀请前呢，我就学习祷告，先求主的帮助。奇妙的是，在我用 LINE 发出讯息给两个朋友的时候，他们几乎是两三秒钟就回答我，他们只有回答我一个字，好。真的是完全没有犹豫，完全没有挣扎。那感谢主，最终我带了三位 best 参加，那我们小组也一共认养的两桌。我的 best 呢，我的 best 都是第一次参加基督徒的福音餐会。那当他们进到会场，看到1400个人这样子的大场面，而且整个节目的那个顺畅的一个进行，还有餐饮的设计，他们不断发出惊叹，觉得非常非常的惊艳。特别是小马在分享他的生命故事的时候，我看到在他们身上看到我以前不曾看到的柔软跟感动。其中有一位 best 在小马呼召的时候，毫不犹豫的就上台接受了决志祷告。感谢主，当他从舞台走回来的时候，他沿路一直哭一直哭，我们互相拥抱在一起很久很久，我都没有办法把他放开。那会后在填写线上问卷的时候，我看到 best 们，我三个 best 他们在每个问题都给予了5分最高的评价。感谢主，真的是一个非常非常感动的参会。那回程我在车上呢，因为我们自己开车，我们四个人自己开车，我就追问了我其中一位 best 参加后的感受。这个 best 呢是一位66岁的大哥，无神论，他谨守着传统的家族祭祖模式，在人生经验上他相信凡事都要靠自己努力。好，也是一个很铁齿的人啊。他非常简短的，因为我一直追问他，我说你有没有觉得很感动？哦，他跟我说感动是没有啦，哦，但是小马从头到尾在传递一个讯息，他听到了，只有耶稣才能救赎人的罪。哇，我当下觉得这样的话从他口中说出来，这也太属灵了吧。哦，这也太属灵了。那我也回想起4月2号牧师在跟我们分享信息的时候，他有分享了一个他年轻时候参加团契，他曾经被问的一个问题，你叫我要信耶稣还是要信什么？不就是我这位大哥他在餐会上所领受到的吗？只有耶稣才能救赎人的罪。餐会结束回到桃园以后，其实已经很晚了，可是我内心的感动迟迟无法平复。我就忍不住打电话给我的小家长，我说怎么办，我好感动，我不想回家啦。小家长愣说，哈，那我们要去哪里喝？那实在是太晚了，找不到603，所以我们就到小家长家里去。那我们也把小组长还有组里面的弟兄姐妹一起找来。那天晚上呢，我们大家非常热络分享每一个 best 在会场上的感动。
我们也拟定了后面的跟进的计划。我们非常对，我们非常火热的讨论到凌晨三点才被赶回家。我们喝茶，我们没有喝酒。那经历这一场福音餐会，对我而言仿佛再一次经历了幸福小组，只是我的角色转变，以前我是 best， 但现在我是核心同工了。这样的改变让我经历到施比受更为有福的喜乐。原来付代价传福音，带领着人认识耶稣，看到灵魂被得救，是多么多么令人喜悦感动的事情。Amen。 我也看到在过程当中，当我学会全心倚靠神，不管是邀请 Best 时间交通的安排，我们就是透过守望祷告把一切交托给神。当 Best 进入会场，圣灵的大能就能大大的充满，去感动每一位 Best。 Amen。 同时也挑望了我们小组弟兄姐妹传福音的热情，那把火真的烧得非常非常的旺。感谢赞美主。圣经撒加利亚书第四章第六节，万军之耶和华说，不是依靠势力，不是依靠才能，乃是依靠我的灵方能成事。感谢赞美主赐给我幸福小组关键的钥匙了，将一切的荣耀归给神。